装到一个重新的这种更新换代，然后都换成新的新产品了，都已经。那更看不见了。对，那是只要一亮就嘚儿想完。咱俩本儿买的早。哎呀，要不说还是先计划不错啊。这儿有一个朋友，他说在德胜门要去德胜置业啊。您说的这个具体位置啊，好像有2个，一个呢是在黄寺大街26号，也呢就是在这个德外大街的路边上。您过了德胜门桥以后有出口，直接出去就在路的右手边。还有一个呢是在青年湖公园的北边。不过我们可以告诉您一电话，您可以问问他们62000929。好，9666还是关于换本的，但是这倒是一全新问题。他说换本的话，我当天就能够拿吗？还是要等很久？就是期满换券哈，驾证期满换券，当天就可以拿，当时就可以领到驾驶证，这个没问题。这个也可以当天领8450。他说环保绿标丢了，用补办吗？当然是要补办，但是您还得上一趟架，再走一趟线儿，再交大概可能是70块钱左右吧，然后就可以再一次领到一个绿标。2912说外地驾照能在北京换吗？是不可以的。除非他换到北京来，要是期满换证的话，他还要到当地的这个车管所。来送出一份祝福，我们就得放出1分钟的广告。这是2345，伟子，今儿是我结婚1周年的日子，来往那边转祝福一下吧。北京67380080。